堪称是保险业的寒冬年，防疫保单理赔直逼千亿元，产寿险都无法幸免。而金管会主委黄天牧就说，不敢保证最坏的状况已经过去。三商美邦人寿上半年大亏超过67亿，88岁的创办人在这个时候回国担任董事长，要稳住军心。舞龙舞狮送来好彩头，三商美邦人寿新总部落成，高龄88岁的创办人翁兆喜还回国当董事长。不过这一回任务艰难，因为面对的是寿险业史无前例的净值风暴。我们最起码的一个目标，把这个市值率到所谓的 RBC， 希望到这个 200%， 那么净值比到这个3%。当然我自己年纪也不小了，我看假如能够完成一个阶段性的任务的话，该退就退。首要任务先解决财务危机，因为三商美邦人寿投资失利冲击营运，光是上半年大亏67.2亿元，创下史上亏最多纪录，还卖整栋的收租大楼弥平亏损，甚至有可能启动第三度增资。体质很好，剩下来要解决的就是说现在不够的这个一些资本把它充值下来，董事会也决定说是要找外投的那个策略投资人，这也已经在进行当中。但更惨的是，金管会主委黄天牧还说，不敢保证寿险业最坏情况已过去，因为就连产险业也不乐观，光防疫保单就赔了近1000亿元，有业者甚至透露赔了这一次等于白赚了10年，也让富邦、国泰等业者增资就净值，累计金额已直逼1000亿元。如果到这个状况的时候，政府可能会透过安宁基金下去先去做这个清理。那过去其实我们也不乏这种案例，像国华人寿、国保人寿，好，产险也有了。除了净值做溜滑梯，防疫保单大亏，就连股价也回不去了。13号国泰金大跌半根停板，剩下三字头；富邦金则跌近3%，灌破50元，来到48.15元。金控双雄股价大跳水，纯股族心也真的是在淌血了。东森财的新闻，张博祥、林浩宇台北报道。看盘不中断，赶快来按赞。24小时股市直播来喽，快点扫 QR Code 加入，让我们来陪着你们看盘。最及时的盘中资讯，最权威的投资分析，满满一整天盘后交战，都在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。